石门水库位于桃园大溪、龙潭、复兴与新竹县关西之间的石门峡谷，峡谷左右分别为西洲及石门两座山对峙。水库大坝坝高 133.1 公尺，横亘于两座山间，坝体顶端标高为 252.1 公尺，上游为水库蓄水区，下游则是后池及大汉溪开阔河床。由于河口与大汉溪走向及峡谷等因素，此区域的风向大多以下游往上游方向吹拂。石门水库于2023年2月12日清晨温度较低时，因种种因素的巧妙组合，在沉降之层云云团受古风渐次堆移往水库上游，叠聚集于后池上方后形成云海。由于层云高度不够，先是聚集在后池池面上方，于堆叠高度超过坝顶后，再翻越坝顶而上，形成水库坝区一片云海。从地势较高的佛陀世界一带往水库眺望，云海围绕的石门水库和西洲山，像极了人间仙境。